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爱打牌的小美。喜欢打武汉口口番和咖五星的朋友，可以关注一下我们的首页，有约码方式。这两天沉迷于咖五星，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打得不好，大家勿喷，毕竟还是一个新选手。来看一下我们第一把，调一色还要退4张童子。咖五星这个牌呢，就是跑得快，这个6条我没有选择碰，因为4、5、6、6、7、8两句话碰断了，不太好搞。摸来一个4筒可以去听卡5筒，然后我把1、2条给拉掉了。目前这个牌胡卡5星，但是摸了一个7筒来以后，这个牌你们会如何抉择？打4筒、5、8筒带卡7条，两边都是暗4龟，哪晓得这个5筒会被我摸来变成了一个屁虎。如果是你们选的话，你们会选择打7筒吗？但是这个牌8筒和7条我都可以胡，两边暗4龟是吧？所以这个牌也没打错。好，再来看我们的第二把。发财本来要碰的，结果我们上家小姐姐摸牌摸快了，那么我们就再等第2张。这个牌还可以去带着调一色打，这个3条是摸的真舒服啊！9条碰了以后，直接把一对发财拉掉，再随便进一张条子就可以听胡了。又摸上来一个5条，目前调一色胡妖姬和5条的对倒，上家小姐姐马上打了一张妖姬，看来这个发财漏掉的还是恰到好处啊！好，再来看第3把。3个2筒直接杠，那么还要碰一手牌去听胡，摸个4筒，我们先带一带。虽然2筒没有了，但是还可以去靠一张5筒。8筒到手以后，我们打4筒听胡2、5条。屁胡自摸。是不是很丝滑？咖5星这个牌就是先听胡，听胡为大，什么牌都可以胡的。那么我们先把牌捋一捋，摸了个7条来以后呢，我们这个牌还是听不了啊，摸字打字，还是想去碰个白板，然后胡3、6、9条。4筒没有用，对家把5筒碰了。4个8筒，我们先把它暗杠，暗杠来一个白板，打一张牌听胡。我直接把这个6、7筒拉了，毕竟8筒杠死了，5筒对面也碰掉了，想用条子去带门子，有杠就杠，杠牌以后是有积分的。先听牌为大，边3筒。杠了白板以后呢，杠了一个5条，这个5条我是不敢冲的啊，所以再继续猜1、2筒。又摸来一个4条，目前听3、6条的5、8条。转手自己自摸3条，这把牌真的是转来转去，3路18弯呐。再看我们的下一把，起手一把童子，看能不能去打一个同一色。如果打同一色有5条在手的话，就先要把这种5条危险的张先丢出去。摸了7条以后呢，我们打9条，这个牌还带着屁胡在打，目前胡3、6、9筒，转手自己自摸，既然摸了就不用再退了。5筒我直接碰了，想去打一个碰碰胡，又靠上来一个2筒，
同一色呢还要退3张，看它怎么上张子。继续拉2、3条，又靠上来3个8筒。对面把4条按杠了，靠上来一个3筒，我们继续拉9条。如果这个8筒来了以后呢，我们选择碰，毕竟手上还是少筒子的。3筒已经下了2张，碰不到了，看能不能进个1、4筒。我们下家和对家4打1筒，我摸不到1张。8筒来了以后呢，我们直接先碰掉。这个牌还需要再进一手筒子听胡。7筒碰了，我们打2筒，先选择听胡。目前还胡卡7筒，清一色带明四归。摸了一个5筒来以后，没有选择杠。如果别人胡卡5星去杠牌的话，那么就输了一个满。8筒也杠不下去了，我们直接把它丢掉。5筒在手，不管是胡4、7筒都是满牌。对面杠了4条，所以这个5条是安全的。对家小哥哥想都没想就把这个4筒打出来了，输了一个清一色的满牌。谢谢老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爱打牌的小美。喜欢打武汉口口番和卡5星的朋友，可以关注一下我们的首页，有约码方式。这2天沉迷于卡5星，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打得不好，大家勿喷，毕竟还是一个新选手。来看一下我们第一把，调一色还要退4张筒子。卡5星这个牌呢，就是跑得快，这个6条我没有选择碰，因为4、5、6、6、7、8两句话碰断了，不太好搞。摸来一个4筒可以去听卡5筒，然后我把1、2条给拉掉了。目前这个牌胡卡5星，但是摸了一个7筒来以后，这个牌你们会如何抉择？打4筒、5、8筒带卡7条，两边都是暗四归，哪晓得这个5筒会被我摸来变成了一个屁虎。如果是你们选的话，你们会选择打7筒吗？但是这个牌8筒和7条我都可以胡，两边暗四归是吧？所以这个牌也没打错。好，再来看我们的第2把。发财本来要碰的，结果我们上家小姐姐摸牌摸快了，那么我们就再等第2张。这个牌还可以去带着调一色打。这个3条是摸的真舒服啊！9条碰了以后，直接把一对发财拉掉，再随便进一张条子就可以听胡了。又摸上来一个5条，目前调一色胡妖姬和5条的对倒，上家小姐姐马上打了一张妖姬，看来这个发财漏掉的还是恰到好处啊！好，再来看第3把。3个2筒直接杠，那么还要碰一手牌去听胡，摸个4筒，我们先带一带。虽然2筒没有了，但是还可以去靠一张5筒。8筒到手以后，我们打4筒听胡2、5条。屁胡自摸。是不是很丝滑？卡5星这个牌就是先听胡，听胡为大，什么牌都可以胡的。那么我们先把牌捋一捋，摸了个7条来以后呢，我们这个牌还是听不了啊，摸字打字，还是想去碰个白板，然后胡3、6、9条。4筒没有用，对家把5筒碰了，4
4个8筒，我们先把它按杠，按杠来一个白板，打一张牌听胡。我直接把这个6、7筒拉了，毕竟8筒杠死了，5筒对面也碰掉了，想用条子去带门子，有杠就杠，杠牌以后是有积分的。先听牌为大，边3筒，杠了白板以后呢，杠了一个5条，这个5条我是不敢冲的啊，所以再继续猜1、2筒。又摸来一个4条，目前听3、6条的5、8条。转手自己自摸3条，这把牌真的是转来转去3路18弯呐。再看我们的下一把，起手1把筒子，看能不能去打一个同一色。如果打同一色有5条在手的话，就先要把这种5条危险的张先丢出去。摸了7条以后呢，我们打9条，这个牌还带着屁胡在打，目前胡3、6、9筒，转手自己自摸，既然摸了就不用再退了。5筒我直接碰了，想去打一个碰碰胡，又靠上来一个2筒，同一色呢还要推3张，看他怎么上张子。继续拉2、3条，又靠上来3个8筒，对面把4条按杠了。靠上来一个3筒，我们继续拉9条。如果这个8筒来了以后呢，我们选择碰，毕竟手上还是少筒子的。3筒已经下了2张，碰不到了，看能不能进个1、4筒。我们下家和对家4打1筒，我摸不到1张。8筒来了以后呢，我们直接先碰掉，这个牌还需要再进一手筒子听胡。7筒碰了，我们打2筒，先选择听胡，目前还胡卡7筒，清一色带冥思龟。摸了一个5筒来以后，没有选择杠，如果别人胡卡5星去杠牌的话，那么就输了一个满。8筒也杠不下去了，我们直接把它丢掉。5筒在手，不管是胡4、7筒都是满牌。对面杠了4条，所以这个5条是安全的。对家小哥哥想都没想就把这个4筒打出来了，输了一个清一色的满牌，谢谢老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爱打牌的小美。喜欢打武汉口口番和卡5星的朋友，可以关注一下我们的首页，有约码方式。这2天沉迷于卡5星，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打得不好，大家勿喷，毕竟还是一个新选手。来看一下我们第一把，调一色还要退4张筒子。卡5星这个牌呢，就是跑得快，这个6条我没有选择碰，因为4、5、6、6、7、8两句话碰断了，不太好搞。摸来一个4筒可以去听卡5筒，然后我把1、2条给拉掉了。目前这个牌胡卡5星，但是摸了一个7筒来以后，这个牌你们会如何抉择？打4筒、5、8筒带卡7条，两边都是暗四龟，哪晓得这个5筒会被我摸来变成了一个屁虎。如果是你们选的话，你们会选择打7筒吗？但是这个牌8筒和7条我都可以胡，两边暗四龟是吧？所以这个牌也没打错。好，再来看我们的第2把。发财本来要碰的，结果我们上家小姐姐摸牌摸快了，那么我们就再等第2张。
这个牌还可以去带着调味色打。这个3条是摸的真舒服啊！9条碰了以后，直接把一对发财拉掉，再随便进一张条子就可以听胡了。又摸上来一个5条，目前调味色胡妖姬和5条的对倒，上家小姐姐马上打了一张妖姬，看来这个发财漏掉的还是恰到好处啊。好，再来看第3把。3个2筒直接杠，那么还要碰一手牌去听胡，摸个4筒，我们先带一带。虽然2筒没有了，但是还可以去靠一张5筒。8筒到手以后，我们打4筒听胡2、5条。屁胡自摸，是不是很丝滑？卡5星这个牌就是先听胡，听胡为大，什么牌都可以胡倒。那么我们先把牌捋一捋，摸了个7条来以后呢，我们这个牌还是听不了啊，摸字打字，还是想去碰个白板，然后胡3、6、9条。4筒没有用，对家把5筒碰了。4个8筒，我们先把它按杠，按杠来一个白板，打一张牌听胡。我直接把这个6、7筒拉了，毕竟8筒杠死了，5筒对面也碰掉了，想用条子去带门子，有杠就杠，杠牌以后是有积分的。先听牌为大，边3筒。杠了白板以后呢，杠了一个5条，这个5条我是不敢冲的啊，所以再继续猜1、2筒。又摸来一个4条，目前听3、6条的5、8条。转手自己自摸3条，这把牌真的是转来转去，3路18弯呐。再看我们的下一把，起手一把童子，看能不能去打一个同一色。如果打同一色有5条在手的话，就先要把这种5条危险的张先丢出去。摸了7条以后呢，我们打9条，这个牌还带着屁胡在打，目前胡3、6、9筒。转手自己自摸，既然摸了就不用再退了。5筒我直接碰了，想去打一个碰碰胡，又靠上来一个2筒，同一色呢还要推3张，看他怎么上张子。继续拉2、3条，又靠上来3个8筒，对面把4条按杠了。靠上来一个3筒，我们继续拉9条。如果这个8筒来了以后呢，我们选择碰，毕竟手上还是少童子的。3筒已经下了2张，碰不到了，看能不能进个1、4筒。我们下家和对家4打1筒，我摸不到1张。8筒来了以后呢，我们直接先碰掉，这个牌还需要再进一手童子听胡。7筒碰了，我们打2筒，先选择听胡，目前还胡卡7筒，清一色带冥思龟。摸了一个5筒来以后，没有选择杠，如果别人胡卡5星去杠牌的话，那么就输了一个满。
8筒也干不下去了，我们直接把它丢掉。5筒在手，不管是胡4、7筒都是满牌。对面杠了4条，所以这个5条是安全的。对家小哥哥想都没想就把这个4筒打出来了，输了一个清一色的满牌，谢谢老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爱打牌的小美。喜欢打武汉口口番和卡5星的朋友，可以关注一下我们的首页，有约码方式。这2天沉迷于卡5星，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打得不好，大家勿喷，毕竟还是一个新选手。来看一下我们第一把，调一色还要退4张筒子。卡5星这个牌呢，就是跑得快，这个6条我没有选择碰，因为4、5、6、6、7、8两句话碰断了，不太好搞。摸来一个4筒可以去听卡5筒，然后我把1、2条给拉掉了。目前这个牌胡卡5星，但是摸了一个7筒来以后，这个牌你们会如何抉择？打4筒、5、8筒带卡7条，两边都是暗4龟，哪晓得这个5筒会被我摸来变成了一个屁虎。如果是你们选的话，你们会选择打7筒吗？但是这个牌8筒和7条我都可以胡，两边暗4龟是吧？所以这个牌也没打错。好，再来看我们的第2把。发财本来要碰的，结果我们上家小姐姐摸牌摸快了，那么我们就再等第2张。这个牌还可以去带着调一色打，这个3条是摸的真舒服啊。9条碰了以后，直接把一对发财拉掉，再随便进一张条子就可以听胡了。又摸上来一个5条，目前调一色胡妖姬和5条的对倒，上家小姐姐马上打了一张妖姬，看来这个发财漏掉的还是恰到好处啊。好，再来看第3把。3个2筒直接杠，那么还要碰一手牌去听胡，摸个4筒，我们先带一带。虽然2筒没有了，但是还可以去靠一张5筒。8筒到手以后，我们打4筒听胡2、5条。屁胡自摸是不是很丝滑？卡5星这个牌就是先听胡，听胡为大，什么牌都可以胡的。那么我们先把牌捋一捋，摸了个7条来以后呢，我们这个牌还是听不了啊，摸字打字，还是想去碰个白板，然后胡3、6、9条。4筒没有用，对家把5筒碰了。4个8筒，我们先把它暗杠，暗杠来一个白板，打一张牌听胡。我直接把这个6、7筒拉了，毕竟8筒杠死了，5筒对面也碰掉了，想用条子去带门子，有杠就杠，杠牌以后是有积分的。先听牌为大，边3筒。杠了白板以后呢，杠了一个5条，这个5条我是不敢冲的啊，所以再继续猜1、2筒。又摸来一个4条，目前听3、6条的5、8条。转手自己自摸3条，这把牌真的是转来转去3路18弯呐。再看我们的下一把，起手一把筒子，看能不能去打一个同一色。如果打同一色有5条在手的话，就先要把这种5条危险的张先丢出去。摸了7条以后呢，我们打9条，这个牌还带着屁胡在打，目前胡3、6、9筒，转手自己自摸，既然摸了就不用再退了。
五筒我直接碰了，想去打一个碰碰胡，又靠上来一个二筒，同一色呢还要推3张，看他怎么上张子。继续拉2、3条，又靠上来3个8筒，对面把4条按杠了，靠上来一个3筒，我们继续拉9条。如果这个8筒来了以后呢，我们选择碰，毕竟手上还是少筒子的。3筒已经下了2张，碰不到了，看能不能进个1、4筒。我们下家和对家4打1筒，我摸不到1张。8筒来了以后呢，我们直接先碰掉。这个牌还需要再进一手筒子听胡。7筒碰了，我们打2筒，先选择听胡。目前还胡卡7筒，清一色带冥思龟。摸了一个5筒来以后，没有选择杠。如果别人胡卡5星去杠牌的话，那么就输了一个满。8筒也杠不下去了，我们直接把它丢掉。5筒在手，不管是胡4、7筒都是满牌。对面杠了4条，所以这个5条是安全的。对家小哥哥想都没想就把这个4筒打出来了，输了一个清一色的满牌，谢谢老板。